今天我三姨家要晒萝卜条，这萝卜都是去年腌的，是不是？同一秋腌的。趁这天都好晒呢。哎，萝卜腌完焦黄啊。以前这都红色儿，腌完都这色儿。这萝卜晒完，一上锅一蒸，老好吃了。搁点葱花，搁点味精，搁点油，搁点酱油。上锅再洗一下子，洗完吃。这个丝儿还不能切太细，是吧？切细那吃不根就。一晒完它就没啥玩意儿。你晒完就洗。我大姑干活也撒了啊。啥呀？你们这干活都快。哎呀，都是不干。我妈在你那干活都磨叽。这完事儿了。姑家摘了，你老姨姑家摘了2个半天，人家摘1天。哎呦，人多干活就快啊！人家摘11个人。人多可不快咋的？一场地1天，真撒了。我二姨搁家给做饭。真好，给它晾上。今天天儿好，今儿天都今天好。 20来度呢。搁以前的破大门上，这点吸热晾得快。又来一大盆，这得晾几天能干这也？要像今儿这1天2天就好。是吧？看明天说有雨嘛，这玩意儿晾完也不咋出数，是吧？这玩意儿不舒服，晾完没有多点儿了。这年我三姨晾着点萝卜干都不够分的。俺家我就能吃1豆2豆，我不爱吃。啊，我哪年晾都给你家和你大舅晾。我们爱吃。这顶上来一个，底下透风啊，透风。三姨今天要做一个东北特色美食，苞米面疙瘩汤。疙瘩汤。疙瘩汤里面还得搁点酸菜啊。来，搁点酸菜。起锅烧油，先扒拉一下酸菜。花椒面。和点苞米面。水开了，就直接往这里浇啊。就整疙瘩。浇完疙瘩直接下锅。这玩意儿省事儿，头一回吃这苞米面疙瘩汤。头回吃。你三姨回家怎么整？是吗？我三姨夫又帮工了，在家他不让你做是吧？不让做，他不吃啊。来头辣。你买啥？锅里个开冒泡就熟了，这就熟了。很快啊！这玩意儿使劲儿，感觉看着好像不像人吃的。搁点葱花，来点牛肉粉，提个鲜儿，口子应该是能好吃。闻着就挺香。我三姨还做了一锅饭嘎饭，怕我们不爱吃疙瘩汤。我三姨夫就不爱吃是吧？三姨夫就不爱吃疙瘩汤，跟你来俩愿意吃。这完你大姑来，你大姑愿意吃。哎，今天这火正好这个还行。焦黄。我做了一锅鲫鱼炖豆腐。妈，我这饭忘起
这瞅着豆腐老嫩了。其实，哎呀，真好啊，焦黄哈。黏糊。你吃过苞米面疙瘩汤吗？没有，头回吃。这个菜饭可简单，你晒衣服搁家啥都简单。这是农家饭菜，没人挑了。我晒衣服在家再挑喝这些没有喝酒的。这边不好，那我不好了。这个吹怎么样？太热。咋样？挺嫩这味儿啊。挺好吃啊。这就跟啥似的呢？真苞米面菜团子味儿差不多。对，就像那玩意儿。苞米面菜团，酸菜馅儿的菜团子呗。真好吃。就是把干巴的菜团子变成稀溜的了。这么说这个。头回吃哈，挺过瘾。尝尝啥饭呢？正宗的农家饭菜。你说山西肉嘴里多香。这么好吃，这么好吃的东西还不爱吃。一点吃了，您尝尝，这样挺滋味儿。那我就不吃。那我也不吃。那我也不吃。挺是味儿，完也不吃。后面等他回来，不吃啥加啥没有，方便啥没有了也吃了，吃一碗。这个比我买没招儿面细，细是啊，我那渣这苞米面好，细吧，贴大饼子也好。真细，这个真细。小可爱吃的这是豆腐汤泡的饭嘎嘎，好吃不，姑娘？好吃，老好吃了哈。多吃点。多吃点。来病了也没上学。一会儿下午送去。开饭喽！俺俩吃第2碗了，真的糟啊！随随便便家里边的小家常饭菜，可香可美味了。这那个